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，我是 Uncle Forty。这台是 ASUS 的笔电，型号 X751L， 这台蛮久了，而且硬体也不敷使用。本来有一度要报废了，不过大约在5、6年前，请朋友帮忙更换了一些零件，所以至今还是头好壮壮。不过它的电池早就已经无法充电，每次都得插着电才能使用，所以就自购了它的电池来 DIY 更换。先把底部的螺丝共10颗一一拆下，拆下螺丝记得要保存好。沿着底壳接缝处将内部的卡榫一一的拆开。这边要留意键盘连接主机板的排线，要小心打开，避免扯到排线。拆掉电池连接主机板的排线。再把固定电池的2颗螺丝拆卸，这样就可以把旧的电池移除了。将新电池就定位。再将排线接上主机板。复原之前，先连接电源，测试是否正常。电源正常后，锁回电池的螺丝。装回键盘跟主机板连接的2条排线。键盘跟底座结合。最后再把螺丝装回。
开机再检查是否正常充电，可以正常充电哦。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